大家猜一下我的鹦鹉在哪里？在我口袋里面睡觉啊！掏出来看一下。哎呀，这个小家伙！今天跟我已经很亲近了，在我手上都不跑。昨天拿在手上，它直接到处钻。我来再给它喂一点小米。这个小米，我刚刚用开水已经泡过了，泡软了。来，吃小米的，看，它特别喜欢吃。昨天给它冲奶粉，它可吃不习惯，估计在那边也是吃的小米这种粮食。另外一只也拿出来了，现在两只都在我手上吃小米，很乖啊。来，再给它换一下，刚刚那个小米已经冷了，它要吃热的。这个黄的已经吃饱了，不吃了。这个绿的刚刚出来，在我手上很乖啊，吃饱了也不动。好了，它们好像两只都吃饱了，给它们放进口袋休息了。来，进去，进去，这里，进去休息喽，睡觉喽。自己进我口袋里面了。来，这只，不要把我衣服抓得这么紧。进去休息了。好的，钻到我的口袋里面了。你们在里面好好睡觉吧。